紧出去给你开，紧嘞！洪文金，你这个卑鄙少年，你竟然挑事超强！我来把你的法度毁掉，让你无法度做法。你总裁法律无需要规形合体，伊嘛赶快来到完成转型贷款。啊，即嘛洪氏既然已经先到转来阮这边啊，安尼阿强、白条官。 你都绝对爱死啊！未太歹挂，枉有杀你。不过阮性命已经犹阁回关，你拢是不够的，你不准伤害伊。三更夜想要食四更早起，这哦注定失败的啦。江道成，你妈妈故意在外手头，咱肯定忘东啊。阿娥，我会予你知影啥物叫做子欲养而亲不待。道成，你是无话无嘛，是恶魔，竟然你对付一个。 受无寸的，洪太，你几十年的查某，放心啦，我这是甲因哦，看到一间你病害的厝内面，我会代替你好好甲因养好啊，你哦，就放心上路啊。张道成，我无可能让你霸占我的身体，你到底要我大事？你讲啥？为着让我死，我甘愿死在你的手头。 嘛，无我变做江道成，让我一个解脱，紧！你给我大事！我做袂到，你必须要安尼做。江道成的计划若成功啊，大家都无命啊！ 你嘛是曹强这样的罪名，你对伊嘛一定有感情嘛，够一定爱伊的命，用超我要买伊的啊，无一定爱曹强嘛，拜托的。咱叫伊呐，这两个心肝我都甲熬出来，顶家到后边粪扫，变到可怜笨手，拜托的，老婆。 你给我跪无好啦！我卡下万钱，迄个查某给我跪啦！你，给我跪嘞！你无需要对伊放落软，这种人对家己的亲孙与江超的拢会下手，哪有可能同情咱任何一个人？还佫嘛准备要干爹啊！ 阁无真无是死，也袂予江道生，亲心如意。我做袂到。你，怪安尼物件，啊，即马就干那你会当偷杀江啊？我无想要过了予江道生控制人生，你漂白自由自在，江超强，这是我。你，跟动手。 江超强的死，你也死，我的小玉打出大旗，你别死，你别死！我既然一心求死，我如你所愿，送你上路。 你安怎？你莫甲我吓惊，你安怎？但是你无我甲漂白，一定毋是江超强啊！
我跟你同款，但是我的世界无将抽象，我外国搁较自在，我白银的人生嘛无意义啊。准你安尼讲，应该是我来保护你啊！我唔准你死，我唔准。那是亲密战友呢，唔免讲这的话，咱本来就会互相保护，敢唔是？多谢你，一直甲我斗相共，无条件信任我，后世人，你一定要来找我。就我等着你进前，我会对任何人动心的。张超强，多谢你爱我。应该啊，死透透的老妖多啦！你竟然啊，丧尽天良，用这款禁忌的法术，替自己啊逆天赎命，转身到无辜的人的身上，已经过我遐侪年了呢！你我无冤仇，动脑筋哦，到你自己养子的身上，搁害着莹莹啦！我跟你讲，今仔日哦，我一定要跟你算账，免让你逃走的啦！你真的是气笑！阮爸爸讲过，风水道术会用阻拦蛮害人，不管是任何理由，拢袂用起邪念，用风水道术来害人做歹代志。你若是违背天理，一定会受到报应，会受天谴。是安怎你唯一的后生，遐尔少年都无去？还是因为你做个受亲，受到你的牵连下呢？迄个时阵，我唔是甲你提醒，叫你唔通亲像你老爸款想袂开的死法，啊若无吼，也死冤冤家。你无下来，跳出来甲你骂。救命！我阿爸，你当初承受这尔大的冤屈，伊阁爱派着一个贪污、欺骗村民的罪名来冤枉死，这拢你害的！你偷偷走进阮祖厝边啊，一张情书，你下这尔恶毒的纠缠，你害阮阿爸、阮阿母、阮全家伙拢浪家散体，你才是真正阴沉恶毒、唔知计较的人。算算啊，我进前啊，甲你对伊望啊，想要甲你恶出来。真是多好命啦！恁一个一个拢下会去的，我江大神袂安尼着束手就罢，算到要死，我还甲你拼一个输命，家家是大家做坏事，我有啥物好惊的？江大神这老妖怪，唔知要出啥物怪招，林队啊，我处理。找到王金的时阵才会去，那无我真正是死路一条啊！
成功啊！我总总共躲过一劫啊！即马三条魂拢在王金的身上，会当照着伊的安好，互我的身躯好好啊喘气休养。即马顶多是保护王金，唔当有任何的破绽，上要紧啊！这三个以后再来休息啦。问题我啊，你我找你这么远，别再假啦，讲到心啦。你别叫是讲，你藏在王兄的身躯内底，你假出王金都无人看得出来哦。你讲我一点印象拢无啦。我进行了后，发现家己在高区的山林内底，若不是我要打电话我，我阁唔知发生什么代志呢。你莫阁留我面头前鬼鬼鬼怪哦！参像你这款奸巧阁恶毒的人，你们哪有可能对王坤这款笨笨的身躯放手哈？既然恁的两条魂魄都已经走到王坤的身上，啊，那第三条要走来伊身躯顶哦，迄嘛是斗阵伊个人代志尔。所以啊，你上好是乖乖的，甲我献出完结啦！不离开，我好。我无想要跟你拍，嘛无想要跟你冤。我咧让你呢，你莫弄土情骨咯。我安怎看？你就是甘道成啦。我都唔相信，我惊你，我都甲你拍到现金啦。你开笑哈？死鬼笨！等我甲你拍到现金，你才看我是真正开笑。谁啊？你有影是够卖鸟的吼？无要紧啊，恁爸哦，一看你活著命。妈，你们要不要来？老板官，你若阁我紧一步，我碎乎王金瑞，就等于我加歹一人命。我嘛无要紧。虽然文金姐今年派两条江都城的魂魄，啊，不过文金姐今摆已经恢复正常啊。王金讲伊恢复正常，你都相信？我跟你讲。你根本就是不晓得看，代志若不是你想安尼嘞，派一条杀人罪，你袂敢安心冤枉？不准讲是安尼，我要结婚。志祥，我真正冤死啊！爸，你若是要安尼，我们对了哟。志，志豪，你还是中枪。你们有没来哦？爸，咱家小人无偌久呢，虽然讲咱相处的时间无介长，但搁伫我的心内，你真正是这个世界上上介疼我、上介惜我的人。我真正无想要看你安尼一错再错，我拜托你，你若真正疼惜我这查某囝，你回头好无？你给我拜托，我想要看你吃饱呢，我想要一直友好你，友好你甲老，友好你甲袂顶袂当为止。爸，回头啦！我顶半世人已经无你这个爸爸嘞，我拜托你，你莫阁让我后半世人有遗憾，好不好？你给我来！后悔。